中国硬汉阎锡国擂台被韩国人掰断手臂，师兄杨建平急了冲上擂台给其镇场子，韩国拳手不服气推搡杨建平，最后被暴虐三个回合，杨建平成功为阎锡国报了断臂之仇。说到杨建平跟阎锡国，相信拳迷们再熟悉不过了，两人都是打日韩拳手的一把好手，但上了擂台总归是会输的。阎锡国在跟韩国拳手金立硕的比赛中，回合前半段各种碾压对手，但最后因为防守失误被对手手臂十字骨掰断手臂，师弟打不过那就师兄上。本期视频柳城将为拳迷们带来杨建平对战韩国拳手金立硕的这场比赛，两人的这场比赛发生在2014年，这个时候的杨建平正处于职业生涯的巅峰时期，在对战韩国版洛奇金立硕丝毫不落下风，一上擂台就跟其对拼，想将金立硕带入到自己的节奏中。显然杨建平一开局的节奏就非常不错，将对手带入到地面，这下杨建平就掌握了赛场上的主动权。杨建平可以做一些提问拼，一些手肘的夹击，这个金立硕锁住杨建平的一条胳膊，使他这个无法采用其他动作，所以现在还没有好的机会。好，当心三角锁，当心三角锁，当心小心他的三角锁。对，已经有点成型了，他可以做一些虾形，转一个角度就会三角锁就会成型了。那杨建平呢，尝试站起来，这时候杨建平手臂被金立硕拿住，这怎么办呢？杨建平使出了跟李景亮打刘家鹏那一场一样的倒栽葱式抱摔，成功化解了对手的进攻。随后杨建平主动抽身，两人又开始了站立方面的对攻。刚才也非常危险，这个地面实际上是非常凶险的。现在金立硕做一个防御，好，及时站起来，动作非常的快，双方回到了这个原点。是，这一场就漂亮多了。当然双方已经进行了一下力量的较量，双方对地面的情况有所了解，对力技上也有发挥，在地板上呢也非常的激烈，双方精彩的比赛。好， open hand right， 这个杨建平的企图心相当的强烈，因为赛前我跟他讲不能像上次 UFC 这样太保守了。对，这次显然杨建平在站立方面也要比金立硕强的不是一星半点，低扫其支撑腿，成功将其扫倒，在擂台上重心不稳，很可能被对手找到机会。这个三角脚，那我认为是杨建平可以继续利用他的力量，可能需要稍微调整一下。这个很漂亮的拳法，一个下勾拳加后者的重拳，好，太大，哎，差一点。好，一个柔道的摔法，但是呢，金立硕很厉害。这个在后续的进攻中，杨建平又再一次尝试抱摔，一次就成功。金立硕又被杨建平带入到了他的节奏中，但这个时候杨建平也不在这个位置砸拳，金立硕就一直这样躺在地上，直到回合结束。有点尝试想越位啊。可以走旁边或走中路都可以，两种选择都可以。那回合现在招牌动作翻身，杨建平就想做翻身的一个越位。杨建平曾经在空中有个空翻，直接越到。第二回合开始，金立硕率先发起了进攻，面对金立硕的高扫，杨建平直接就跟你贴身，随后后手全家扫踢都有命中。这个回合，杨建平跟金立硕都主打站立。第三个测算，那看起来这个杨建平先用力技解决金立硕，力技呢打倒金立硕很容易，但可能会赢下对手，滑倒了，这些水晶。金立硕感觉有点累了，这个低扫蛮重的，前脚的腿法是金立硕的一个缺点。金立硕这样的大力抡摆有很多的漏洞，杨建平上去就是两拳，而金立硕的反击基本上都没有命中，杨建平直接从围绳边撤了出来。但是总觉得不够过瘾，如果能给他一个降服。当然有将对手带入地面的机会，杨建平是从来不会放过的，
在金立硕扫踢时接腿摔，直接将其带入到了地面。在进入地面之后，金立硕防守也是不错的，但还是被杨建平的砸肘强势击中。第一个一直往上打，开始击打，两人继续起身打站立，但金立硕连续的进攻没一下命中杨建平。杨建平在将金立硕抱到绳脚之后，连续的组合拳硬生生打在了金立硕脸上。你能的考验过吧？是。非常相当的精彩。两人这个回合都有进攻，但最主要的是金立硕拳法上的命中率太低了，而杨建平则是以稳著称，这点不可否认。两人的第三回合，杨建平继续掌握场上的节奏。比赛刚开始有半分钟，杨建平又一次接腿摔，将金立硕带入到了地面，这次就非常好玩了。杨建平也没有主动的进攻，就是看着金立硕在地上躺着。杨建平有了自己的小心思，示意金立硕咱俩起身打站立。金立硕刚起身就又被杨建平带入到了地面，这简直就是诛心的场面。然后会做这个圆形的运动，我觉得这个建平也不用太稍微稳一下，调整一下体力啊，再去啊，抓太多次啊，这个杨建平的技术真的非常的好，但是怎么能够压住他，然后开始打击，打他的头部。啊，这次呢，侧过来，侧过位，侧的，侧过位来，要把位置侧过来。哎，这次看看杨建平怎么发挥智慧啊，毕竟已经把他贴到这么多次了。爬不过去。这个时候金立硕已经害怕了杨建平的抱摔，但两个回合高强度的对攻，杨建平体力明显有所下降，而杨建平现在还是想要拳法进攻金立硕，主要是要配分配好体力。这次那个金立硕学乖了，下蹲防止他摔。对对，直接蹲。其实金立硕是要用做膝撞才对，你一下潜我就膝撞。在这个每次摔都在健康赛打，所以最后经过三位裁判的一致判定，杨建平取得了本场比赛的胜利。中华虎杨建平成功为失的阎锡波报了断臂之仇。不过韩国版洛奇在擂台上也是尤为顽强，是一位可敬的对手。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我是柳成，喜欢的观众点赞关注，咱在这里谢过各位了。比27，三号裁判29-28，比赛结果三位裁判一致判定，洪峰胜。